早晨辆车启动车的过程当中，在启动机要打着的时候，会有呲的一声异响啊，启动机异响。多数这种异响一般就是启动机里面缺油了啊。拆启动机首先把电瓶负极摘掉，因为启动机上有电源线啊，防止它打铁混线。启动机呢，首先拆上面的启动线跟它的电源线，这两根线拿下来以后，前面像我这个车有3颗螺丝固定启动机，把螺丝拆掉以后，启动机就拿下来了啊。启动机拿下来以后，给它分解检查里面是否有磨损过大的地方，或者是因为缺油而产生异响的地方。下面我们开始分解保养。喜欢的老铁呢，可以点点电话的小屏幕，可以点点赞，点点关注啊！我是一个修车的主播，每天呢给你们更新有关汽车的小视频。检查每一个通道跟它们轴的间隙是否正常，正常清洗打油保养即可。清洗完了以后，我们就开始组装。组装完成以后，拿来电瓶测试启动机能否正常工作。测试完启动机，把启动机安到车上以后，上负极键，打火测试是否有异响。喜欢的给个双击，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。